我们每个人身体上都自带止咳化痰平喘药，每天学习一个中医养生保健小知识。今天就和大家分享有止咳化痰平喘效果的穴位按摩。大家好，我是杏芳斋，是一名致力于推广中医养生保健常识的中医副主任医师。我们每个人一生中都会有过咳嗽的症状，咳嗽是身体的一种自我保护反应。当受到异物、异味的刺激，特别是感冒或呼吸道出现炎症，有分泌物，人就会通过咳嗽、咳痰将分泌物、痰等排出体外，这是身体在进行清洁维护工作。之前在这个视频我和大家分享过发生咳嗽的原因和如何选择中成药。咳嗽的严重了，还会出现连续咳嗽影响睡眠，甚至喘促、憋气等症状的发生。其实在我们身体上就自带一些止咳化痰平喘的药物，就是我们中医经络上的一些穴位，通过按摩这些穴位可以起到很好的止咳化痰平喘的效果。穴位按摩是一种通过调整身体的自愈能力和自调节能力来治疗疾病的一种方法。这种治疗方法简单方便，没有副作用，在咳嗽发生的时候，大家可以用来作为一种自我治疗的方式。平常没有咳嗽的时候，也可用来调整我们的脏腑气血。当然，咳嗽发生时还是需要到医院检查确定病因。手太阴肺经是一条与呼吸系统功能密切相关的经络，肺经上的穴位大多有治疗咳嗽、气喘的功效。因为知道了咳嗽是身体清除呼吸道分泌物的一种自我保护反应，单纯止咳效果并不一定理想，同时还需要清除导致咳嗽、喘憋发生的痰浊等。中医治疗疾病强调整体，强调既要对症还要除根儿，所以今天介绍的止咳化痰平喘的穴位，后面3个非常重要，大家一定要看到最后，可以加收藏，以备不时之需。第一个穴位是尺泽穴，它是肺经的合穴。合穴是一条经络上很重要的穴位，就是所入为合，指在经脉流注方面，好像各处江河汇合流入大海一样的地方。按摩尺泽穴可以疏通肺经经脉，起到很好的止咳作用，对治疗咳嗽、气喘有很明显的效果。尺泽穴位置在肘横纹上，肱二头肌肌腱桡侧凹陷中，肘微曲时取穴。演示一下，就是胳膊稍微弯曲的时候，肘横纹上手臂内侧中央有一个粗腱，这个粗腱外侧凹陷就是尺泽穴。按摩方法是用拇指指腹按压尺泽穴，左右手各按1到3分钟。第二个穴位是太渊穴，太渊穴也是肺经的一个很重要的穴位。难经说肺朝百脉，脉会太渊。太渊是八会穴之脉会穴，是肺的元气所发之处，为肺提供输送元气。咳嗽气喘严重的时候，会出现上气不接下气的情况。太是大的意思，渊是深谷，太渊就是太渊处的肺气精气博大而深。刺激太渊穴不但可以促进体内气的运行，还具有调气血、通血脉、助心脉波动的功效，同时还能解决心气不足的问题。太渊穴位于腕掌侧横纹，桡侧桡动脉波动处，也就是我们平常摸脉搏的位置。演示一下，就是手掌心朝上，这是腕横纹，拇指竖起的时候，外侧有一个大筋，这个外侧有大筋竖起，筋内侧这个凹陷就是太渊穴。还有一个简单的取穴方法，左手的虎口位置放到右手的手腕的这侧，虎口对着手腕，然后拇指所指的腕横纹的这个位置就是太渊穴，也就是脉搏波动最明显的地方就是太渊穴，在腕横纹上。按摩的方法呢，是用拇指的指腹和指甲尖垂直向下轻轻掐按穴位，
会有酸胀的感觉。分别掐按左右两手，每次掐按穴位1到3分钟。肺经的穴位就选取这2个比较关键的。后面介绍的3个不是肺经的穴位，不但有很好的止咳化痰平喘的功效，还有治本的作用。大家帮忙点个赞，或者评论区打个好字，让更多人看到这个视频，多谢了。第3个穴位是周荣穴，周荣穴是脾经的穴位，周是周行，荣是荣养，意思就是当脾气散经上归于肺，依赖肺气布散调节来荣养全身。周荣穴是脾肺经气相接的部位，按摩周荣穴有止咳平喘化痰的功效。周荣穴的位置在胸外侧部第2肋间隙，锁骨中线外侧2寸处。演示一下取穴方法，就是正坐，右手食指、中指、无名指、3指伸直并拢，指尖朝左，将食指放在左胸窝上，锁骨外侧端，把食指放在这个窝上，你这个无名指所在的位置是周荣穴。按摩方法呢，是你找到周荣穴以后，用食指指腹按揉，每天早晚各1次，每次1到3分钟。第4个穴位是神风穴，神风穴是肾经的穴位，咳嗽时按压神风穴有很好的降浊升清的作用，达到止咳的效果。神风穴除了止咳，还具有缓解治疗气喘的作用。如果是跑步时气喘吁吁，或者是身体疾病引发的气喘，按摩神风穴可以使症状好转。神风穴的位置是在胸部第4肋间隙，正中线旁开2寸。简易的取穴方法就是左右乳头连线的中心，外侧旁开3指就是神风穴。演示一下，就是用掌心放在这个胸的侧边，然后把中指放在平乳头的位置，然后中指指下的这个位置就是神风穴。按摩方法也是用中指按摩，每天2次，每次1到3分钟。最后一个穴位膻中穴，膻中穴是8会穴之一的气会穴，还是人脉、脾经、肾经、小肠经、胆经交汇穴。膻是气血吸热后的热燥之气，中是与外相对，膻中就是指人脉的气在此吸热胀散。膻中穴是心包经的募穴，为心包经募集气血的意思。取穴的位置是在胸部正中线平第4肋间隙，也就是2乳头连线的中点。按摩方法就是双手中指同时用力按揉穴位，有刺痛的感觉就有效。每次按揉1到3分钟，1天2次。好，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如果你喜欢了解中医养生保健常识，请关注我，我们下期再见。